这个上了8九十版的，你看嘛，它的单位是还是给的400，这个最低还是每月200。每个月以前是600多，480再加这个600啊，5000多。人家不多，我们要是说留回来了95%，肯定是更高啊。就现在就一样，要拿政府他6年就不管涨，7万多就涨上了。不抵制来了，烟草公司、烟草厂、烟草厂那个什么，烟草厂那个，搞了一下突击，抓那个烟草厂附近一个背地里卖那个出来的烟，卖烟的，这给他抓了一批。抓了一批以后呢，是咋回事了？都有个女的，就明年退休了，出名了。那会儿还没起名，有社保，那是这个女的冤枉不冤枉？他去那年挺虚的，我这个烟呢不坏了。对。中国烟草啊，要那个回，真是1万多。对，烟草结果涨到这个全国的烟草养活的军队，我们这烟草的税务才能也就是巨大。咱们这个抽烟是，就是烟草利润大了，最大的。这个烟草就是最大的，现在就是好多了。我们一个看眼睛，我住房费1年就拿了，现在拿了100多万。年这时候啊，年是3倍的，扣年利的，单位哦，就4、5倍、5、6倍的这个。应该。那个哪？这两家集团，这两家集团稍微低的董事长被逮捕了，儿女也逮捕了，姑娘是在监狱里面自杀了。你放了那个董事长，戴眼镜，早多少年就没有请假，他老了。那个不是太阳，不是太阳了。那有年这个空下就开始受不了，咱们太阳反正边上也厉害了，都是可高了。咱们这个银元，紫石公园，这都红老山都咱们靠咱好出去看的。收这收了2天。好的，你放了。好，不杀了。哦，减肥。高兴也是1天，不高兴也是。什么个年纪？不由人，没不想高兴，不由人。那是实体分证。这盒别提的就不难，写的好。原来不好。他如果想起全会比多大一点，根本上可能。还真是干的，是不是？就是专门算的这个玩意。本地车骑的车的。啊，我转进来多少下卫生转就这家的。哦，这样。要不我挪过那，我挪到那儿拍2个。那个红牌的呢？明天礼拜天。啊。能写这个。10号。一个，他要到处就其他的就是。我有抖音号了。啊，然后抖音上发的。
那也经常放不起。啊，这个老虎。哦，后来不见。后来到了哪里？这里影子桥。不是，后来我就不到深港了。找别人就是。有吵架的。啊，有跑单的。咋了？是啊，往前面那多一看，太多。要是我来了，要老五次。